父亲下令让我盯紧老六，一旦发现他有任何问题，我们护政司就接管九川美食会。你怎么不说话？妾怀有身孕，有些不适。不舒服就叫太医啊。绿明，你怎么伺候的？少主，无碍，这怀孕有些不适是正常的。这可不能不仔细啊，你肚子里这个可是我的长子，以后让夫人养，就成了名正言顺的嫡长孙。妾的孩子少主要给别人养。你放心，不会是赵芳如，她锋芒太露，我打一开始就不太喜欢她。日后我再觅一位可心的夫人，让她好生教养我们的儿子。这些脂粉全部都扔掉吧，对孩子不好。少主，这些都是妾用花露亲自做的，也问过太医了，对胎儿无妨，而且妾只是想让脸色看起来不那么难看而已。你不用这些也很美。吕明，待会儿把这些全都扔掉。是。阿宝，在。把那些给侧夫人准备的补品全都送进来。是，少主。你气色不好，是因为不吃东西。我说过了，夜魔要一日三餐的吃。妾恶心得很，吃不下去。那就吐了再吃。你不吃，儿子也要吃。